清晨，98岁高龄的老兵徐世平受邀来到活动现场，为海军新学员、少先队员讲述他与长江舰的故事。再一次见到自己曾经服役的舰艇，老人的脑海又涌现出当年在舰上生活战斗的场景。到一站提一站，西城村就参观，我每个城市都参观。我这就写了个吧，为了反对帝国的侵略，我们一定要建立强大海军。这一题词让长江舰成为新中国建设强大海军的历史起点和荣誉载体。为了让更多人了解这段历史，感受国家向海图强的坚定意志，长江舰复造工程启动，找了很多老的资料，就包括我们也找了些老兵来回忆。游氏一新的长江舰于2021年6月停靠在青岛海军博物馆，展陈至今已有80余万人次登临参观。许多部队也组织官兵来到这里，探寻人民海军走向深蓝、勇闯大洋的力量密码，激发强军动力。我聆听了长江舰背后的故事，我感觉人民海军一路劈波斩浪，一路拼搏进取，特别是在新时代十年，国防和军队建设取得的伟大成就，彪炳史册，催人奋进。作为新时代红军传人，我们一定会坚决听党指挥，苦练过硬本领，为强军事业团结奋斗，勇毅前行。